生活都一模一样吗？或者是你的每一个礼拜都一样吗？其实虽然我们的课表都固定了，对不对？也许呢，你每天都要做类似的事情，但是总有一些新鲜事会发生。那这些事情就要靠你仔细的去品味它，或者是呢，你要再把它挑出来，你就可以发现，其实你的生活还是很多彩多姿的，对不对？就像今天可能，老师来到你们学校，也觉得难得可以跟不同学校的同学们一起聊一聊设计啊，然后呢，可以看看不同同学在上课的时候的反应都不一样，对吗？所以呢，注意一下你的日子呢，有没有开始麻木不仁呢？这个不是一个设计师应该有的态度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设计呢，它不断的在创造人的需要，但是呢，这些需要究竟是真的需要还是你想要？譬如说，我们每个月或每一个季节，我们都会买很多新的衣服，对不对？那这些衣服究竟是我们真的需要这些衣服，还是我们想要这些衣服？其实大部分的时候是我们想要，对不对？它创造了这个样子，让你变得你很想要，但是你真的需要它吗？就不一定。有时候你可能真的裤子破一个洞，要赶快去买一件这样。但有时候是为了搭配，好像这一件再来配我的什么衣服更好看。所以呢，有时候设计它就是在制造一些想要的感觉。好，最近不是很多那种毒物食品的风波，你们可以举出哪些食物是有扯进风波里的吗？肉圆，每一件有很多，你可以举例吗？7-Eleven 里面很多东西，对不对？有什么呢？统一布丁，最近重新上市，它为了要赢得大家的信任，赶快相信我，我是没有毒的，所以买1送1，对不对？还有没有其他产品是有毒的风暴？有没有注意到吗？猪肉，死猪肉，还有以前有瘦肉精，对不对？瘦肉精还有吗？还很累的同学回答一个吧。本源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比较少喝珍珠奶茶的？都不喝，非常好。好，还有没有呢？毒淀粉里面还有什么食物？贡丸，贡丸是吗？豆花，对，豆花，你可能想象不到它哪里有掺淀粉，但是就在它的那个食添加物里面，它不知不觉就被它加进了毒淀粉。好，我们吃的东西说明我们是怎样的人，包括我们的阶级或道德立场。譬如说，你看那些小吃店，或学校附近你可以看到很多的小吃店，最多的就是学生，对不对？那你可能会看到有的人西装笔挺走进大饭店，吃大饭店的西餐，你可能就会觉得，这个人他是不是有头有脸，社会上有地位的人，等等。我们吃下的东西会说明我们是什么样的人吗？可以思考一下这个问题。好，再来，我们有100个电视频道可以选，却没有东西可以看吗？你们有没有那种经验？有时候回家一直转台，可是很多台可以看，可是你不知道要看什么，会觉得或者是觉得都很无聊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呢，不只是涉及到有娱乐，有时候呢，连满足最简单的口腹之欲我们都要想很久，因为你的选择太多了之后，你反而不知道怎么去选择，对不对？或者是有时候就麻木，也不知道选哪一个好。那有时候呢，我们也会进化到根据它的价值，而不是我们的需要来做决定。譬如说，有时候你会看到某个新口味出了，可能你一开始出去不是想要买那个，但是看到有什么新产品，你就那试试看这个好了。就你出去晃一圈买的都不是你一开始想买的东西。有没有这种经验呢？好，考考大家。你知道你能够想出现在有哪几个牌子的牙膏吗？4个。哪几个？德恩奈。黑人。白人。高露洁，白人有，没有吗？粉状的，还有吗？宝马生，它也有出漱口水，对不对？还有没有？优格力吗？
还有一个也广告很大的敏感性，高露洁，苏酸地，高露洁刚好有同学讲哦，还有吗？好，大致上可以列举出来的哦，你直觉上想到的就这些，对不对？好，光是一个牙膏就有非常多的牌子哦。其实你仔细去看，有的它单一个牌子就有很多种口味，很多种处方，对不对？对。就说像黑人，好了，你们有联想到它可能有哪几种口味吗？有人注意到过吗？清新薄荷还有吗？原味。原味，还有没有？甜的，你有吃下去吗？好，有譬如苹果啦、柠檬啊、绿茶啊，各式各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哦。这么多的选择，有时候呢，就是我们有时候变得很麻木，就觉得牙膏就是牙膏嘛。但是呢，如果你要对设计有兴趣，你要培养你的敏感度，光是一个牙膏，你可以去注意的细节其实就很多，对不对？不同的口味不同的处方，对吗？好，所以欲望、选择跟供过于求，好，这什么意思？制造欲望给人家，制造别人不需要的需求。让人家变得很想要，会想要去买，有时候就变成设计师不得不的使命哦。好，把产品呢漂漂亮亮的包装在小盒子里面哦。好，所以呢，设计本身可以跟艺术一样简单，也可以被视为人类最终的语汇。就是说呢，我们设计现在慢慢的要走向艺术化，不只是把一个东西包好给人家，不只是做一张海报。要让它更吸引人，更能够抓住人的目光，在成千上万的讯息里面呢，提供一个最吸引人的讯息哦。好，那再来，想要强调的是这个视觉跟传达的关系。好，大家有看过这个东西吗？好，这个呢是一个太空总署美国的，他们呢不知道有没有外星人，但是他们带着这个圆盘。上太空，想说把它丢在某个星球这样子，万一有外星人的话，他要告诉外星人有地球这个星球，但是他怎么跟外星人沟通？他用这些符号，但是我很怀疑大家看得懂这些东西吗？他想要讲什么？猜猜看。有点像照相机的结构，然后呢，这个呢？几何图形。有点像几何图形，好。我都这种怀疑，连我们地球人都看不太懂了，外星人看得懂吗？对不对？好，这边有解释可能呢，它这个是要解释说，在太阳系里面我们的位置跟太阳的关系啦，或者是说，这是我们的计量单位啦，等等。好，然后这是另外一个圆盘上面的图案。好，看得出来还要讲什么吗？有男有女，对不对？我们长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是9大行星，有没有？我们是第3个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们都知道9大行星吗？最靠近太阳的是什么星？是吗？水星。好，水星、金星、地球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？木星。火星、土星，对不对？好。这样子的讯息要传达给外星人好，这个也是另外一个但是你们觉得我们地球人自己都看不太懂，外星人看得懂吗？好，所以视觉传达有没有办法用视觉去传达一些讯息，对吗？好，我们讲言简意赅有时候你讲话不用多你只要讲得很精炼，人家听得懂最重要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画图也是一样，你怎么样用最少的图去表达最多的意思好，这个图你们有看过吗？淡定脸，对不对？它是由几个符号组成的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对不对？4个。好，淡定是怎么红的？阴森。它是怎样的一个影片？怎样的故事？一个大陆的。其实它是台湾人拍的，有2个人。阴森和机森。然后那个不是一对男女嘛？然后那个女生很激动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为什么跟我分手？你说啊你，他讲到后来头发乱了这样子，然后那男的就是没有什么反应，一副很冷静啊。你们2个现在是要演看是
欢喜冤家。好，淡定的这个从网络开始兴起的，对不对？那延伸出很多相关的图啦。这个人是谁？你们认识吗？杜甫，对不对？他有一阵子代言好多东西哦，啊，代言淡定红茶。好，这个图呢，你们有看过吗？淡定要配，本来是要配什么？这个本来是什么广告？大家有印象吗？干膜。嘿嘿。要配温开水，找个文间咳嗽 out， 对不对？它变成要配温红茶，找个文间前女友 out。好，它做一个转化。那这个本来是什么红茶？麦香红茶，对不对？它外面都不变，它只改这边，就换成另外一个牌子。哦，网友哭手，好，这个很淡定的狗，狗真的有办法这样。你们不要回家硬把那个家里的宠物脚掰开这样子。好，淡定的狗狗。好，所以呢，就有网友做了这样的一个品牌的形象啦。它原本是什么品牌？立顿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即使它这个字把它改掉，它的形状跟颜色保持的话，你还是可以知道它原本是从什么改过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明呢，一个品牌的形象、颜色跟形状非常的重要哦。好，这是延伸的相关产品。其实本来就有淡定红茶这个品牌在南投，那只是后来呢，因为刚好有这个话题，所以这个淡定红茶突然就红了起来哦。好，所以周边商品开发。好，那再来考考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些 logo 哦？突然，你看过那么厉害，我都还没看到。好，我看看它为什么不跑出来。好，可能图片的连接有问题，没关系，那我们直接看下面好了。好，这个是什么牌子？哪一个是可口可乐？上面应该是可口可乐，下面本来应该是百事可乐，对不对？但是它哪里怪怪的？名字对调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它用了原本的字形，会让你有点即可乱真，对吗？好，再来这个应该是哪一个牌子？很接近了。FedEx 答对了，原本应该是这样子。UPS 也是一个货运，它是假冒它的样子来做，对不对？好，再看看这个呢，达美乐还是肯德基？好，所以它本来是哪一个牌子？达美乐，对不对？但是谁混进来了？Pizza Hut 混进来了。再来这个呢 ？YouTube。好，可是它告诉你是 Vimeo 啊，到底是 Vimeo 还是 YouTube？它是冒充它的形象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这个呢 ，Ford 也是一个汽车品牌。答对了，厉害，谁说的？法拉利混进来，对不对？高级名车变成平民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呢，有没有人认识这个品牌？尼控的答对了，尼控的样子，但是 Canon 也是做相机的，它打扮成敌人，对不对？好，同学都很厉害哦，我发现大家都能够分辨出来它原本的品牌，所以这个又说明了刚刚的我要传达的，就是有时候名称并不代表一切，它的视觉的形象有时候更重要，对，形状啊、颜色啊，这都是一个造型里面辨识度最重要的元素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些 logo 的过去、现在跟未来呢，想想看。好，这些考考你们，有没有看过这几个牌子？看看里面有什么玄机，或者是字里面呢有没有什么玄机？找找看，有没有人猜得出来呢？这个，福斯汽车在这里，不错哦，还有没有人找到其他的？考考你们的眼力如何？这里有个相机 camera， 但是它是哪一排的，好像很难分辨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有没有其他的你们有找到的？哪一个 ？Nokia 找到了，这里。我是鱼，对不对？好像很奇怪。还有没有再一个？
这个应该比较容易找。Ford 是刚刚我们说的哪一台？福特汽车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看它们的演变。第一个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哪一个相机？Canon。好，为什么一开始长这样呢？好，一开始呢，它这个千手观音的意象哦，就是说他们觉得这个相机就是包含大千世界这样子哦，所以呢，把这个 logo 的相机的这个符号弄成像这样子。我后来觉得好像怪怪的，人家一看到这个比较像卖什么的，比较像卖佛具，对不对？不太像卖相机的。好，所以他们决定要走向国际化，就单纯取这个名称。好，那后来为了让这个名称更国际化，就把这个 Canon 改成 Canon。念起来呢，各国的人都会念，也比较容易被辨识。好，再来这个 Nokia。好，为什么它之前用这个鱼呢？这个它是芬兰的品牌，它在这个鱼呢，好像在当地是一种国宝鱼吧。然后他一开始觉得我们这个品牌要代表我们这个国家啦，所以就取这个鱼的符号。好，那一开始他们什么都卖哦，譬如说像那个，他们本来是造纸厂。然后后来就开始卖，比如鞋子、电视、轮胎，什么都卖这样。后来觉得不行，我们要专攻一样。然后他们嗅到了这个手机，手机的趋势，他们开始做手机。好，不过呢，他们这几年为什么慢慢的降下来？被什么打败？智慧型手机，对，三星啦，或像我们的 HTC 啦、苹果啦等等。好，他们本来是世界前3大哦，现在呢要开始急起直追哦。好，再来，刚刚一直看不出来的这个，宾士汽车。好，不过呢，因为它有换老板，所以呢，后来因为有人合伙，他们就不能再只用自己的名字了。然后为什么弄成三芒星呢？其实他们原本是做一些机械，他们希望他做的这种动力机械可以天上飞、地上爬、水里游都可以，所以弄成三芒星的样子。好，那现在呢就保留这个图像，然后到现在。好，这个Ford， 好，从这个很复杂的造型，对不对？慢慢的简化。好，然后呢椭圆形，好，这个大家看得出来是什么形状吗？1912这个，老鹰不错，你们程度还不错。我在我们学校讲，然后他们都说挖工，都说装拉面的那样。好，老鹰的造型，因为老鹰是美国的代表动物，老鹰的造型，然后慢慢的简化变成椭圆形。OK， 那这个福斯汽车大家有看出来哦。好，为什么一开始是这样呢？因为早期他们是被纳粹统治，德国呢早期纳粹掌权，知道纳粹的符号是长什么样子吗？万字形，像佛教的那个万字符号。那时候很多的商标都是这种4方开展的，都4等份4方开展的。好，那后来因为纳粹垮台啦，所以他们就把外面这些拿掉，然后凸显他们制造机械的这个特性。那后来呢，他们不只是做机械啦，还有包括整个汽车这样，所以他们就去无存菁，留下了中间的这个 Volkswagen。OK， 好，那再看一个大家可能也看过的 IBM 电脑。好，一开始呢也是比较符号图像化的，装饰性的很多，然后慢慢到这边突然变得很简洁，对不对？然后到今天的样子，加上线条有一种数位化的感觉。好，同学是不是很累？好，很累，我们快要结束了哦，不要趴在桌上了哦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些品牌的演变呢，主要你可以看一下他们从复杂到简单的一个过程。好像这个苹果电脑。这个一开始你看会不会觉得像卖什么？卖酒的，卖一些食物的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们知道为什么苹果是咬一口吗？好，也是象征说，其实苹果你如果只是一颗苹果在那里，它就什么都没有，就是静静的在那里。好，那咬一口之后呢，会触发你很多新的灵感。所以它在设计的时候故意让它有一个缺角，代表这之后比较像一个进行式，它一直在发生的事情。好，那它虽然看起来简单，但是它经过很多精密的做图哦，是从黄金矩形慢慢去分割来的。好，星巴克，大家都看过这个 logo 对不对？好，它从早期，然后
慢慢演变到现在。好，所以 logo 呢，它是会随着时代去演进。你们最喜欢哪一个？如果这4个来做比较的话，第二个比较习惯这样子2层。哦，其实它这样子2层的这个设计影响了很多咖啡品牌，有没有？哦，像我们比较常见的还有哪些牌子？咖啡也是这样圆圆的，博朗咖啡呢，还有 CT 咖啡也是这样。哦，不过最近 CT 咖啡也换了，它也把圆圆拿掉了，有没有发现？哦，大家下次如果有机会经过便利商店可以注意看一下哦。然后就有人预测它的接下来，有没有发现它现在是把这个拿掉嘞？然后再下来会变这样吗？好，2041年的时候你们几岁？好，到时候你们可以见证历史哦，看它有没有变成这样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未来的设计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好，大家可以有一点想象的空间。好，信息的传达，讲到带小孩，你们觉得你们是小孩还是大人？